小兄弟，你能不能不要乱扔垃圾啊？这是公园，是公共区域，你看你把垃圾扔得满地都是。我就往这扔，怎么了？你个臭扫地的！你家住海边啊？管这么宽？呸！哎，我说你这个人怎么还往地上扔啊？这是公共区域，爱护环境，人人有责。我就往这扔，怎么了？我不扔你不就失业了吗？臭扫地的，扫你地得了。大姐，来给我吧。大姐，给你，谢谢你啊。哎，你个臭干巴，拿我鞋干啥去啊？把鞋给我拿过来。这个就当给你一个小小的教训。